现在很多人呢都在追求高蛋白、低碳水的饮食，觉得这样吃啊能瘦、能健康，甚至能长寿。但是实际上呢，这种饮食方式根本不像大家想的那么好，反而可能让身体呢老得更快。那么今天呢，咱们就好好聊聊这件事儿，把高蛋白、低碳水的真相说清楚。那么首先呢，得搞明白高蛋白、低碳水饮食到底有没有科学依据呢？最近呢，有项针对早衰小鼠的实验发表在《自然》子刊上，结果挺让人意外的。实验呢是在控制总热量的前提下做的。那么发现吃高蛋白饮食的小鼠呢，基因长度相关的转录水平呢会下降，而且和组织损伤、炎症反应有关的基因呢会更活跃。那么简单说呢，就是这些小鼠老得更快，寿命呢也明显缩短了。那么这个实验具体是怎么安排的呢？小鼠呢都是长到8周大，发育成熟后开始分组的。先看雄性小鼠，那么一共呢是分了4组。第一组呢是吃标准比例的饲料，就是蛋白质、碳水、脂肪呢都按常规来。那么第二组呢是低碳水高脂肪，第三组呢是低碳水高蛋白，那么这第4组呢是高碳水低蛋白。那么这里面呢，碳水和脂肪的增减呢都是按30%的比例调的。而高蛋白组的蛋白质比标准组呢多了95%，低蛋白组呢则比标准组少了30%。那么雌性小鼠的安排呢稍微不同，它们发育成熟后呢就开始控制热量，所有雌性小鼠的热量摄入呢都降到了标准量的70%，然后呢也分成了3组。第一组呢是标准饮食，那么第二组呢是低碳水高蛋白，第三组呢是低蛋白高碳水。那么这个分组之后不同饮食的小鼠寿命呢差别特别明显，不管是雄性还是雌性，低碳水高蛋白组的小鼠呢都是最早死亡的，而低脂肪高碳水组的小鼠呢寿命是最长的。那么这就说明呢，高蛋白真不是越多越好，而且呢实验还发现，如果蛋白质和热量都降得太狠，有一部分小鼠呢反而比吃标准饲料死得更早。那么这很有可能呢是因为营养不良导致身体抵抗力呢下降了。那么蛋白质摄入和寿命之间到底有什么明确关系呢？其实挺有意思的。如果蛋白质比例呢比正常水平稍微低一点，能让小鼠的寿命呢延长15%。但如果蛋白质降得太多，小鼠呢就会变瘦。要是生存环境再差一点，那么这种低蛋白低热量的饮食呢反而会让它们死得更早。所以这种极端的饮食方式根本不适合随便推荐给大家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来聊一聊高蛋白饮食和 DNA 损伤、衰老的关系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长期吃高蛋白饮食呢，会让 DNA 的损伤呢更容易积累。DNA 呢是身体细胞的指挥中心，损伤多了，那么细胞呢就容易衰老，最后整个身体的衰老速度呢都会加快，寿命自然就缩短了。那么更为关键的是呢，这种影响不只在小鼠身上有。那么研究人员呢还做了跨物种分析，发现呢不管是正常野生型小鼠、大鼠，甚至是人类，只要长期吃高蛋白饮食，都会出现基因长度依赖性转录衰退。那么简单说呢，就是基因的正常功能呢会受到影响，就算控制了热量，也没有办法避免早衰的问题。所以蛋白质摄入呢真的是过犹不及，太多太少都不行，得在中间呢找一个合适的量。那么现在呢，回到这个人类身上，如果我们 DNA 修复能力下降了，再吃高蛋白饮食会有什么额外风险呢？其实随着年龄增长呢，或者是长期处于压力大、饮食不均衡的状态，我们身体修复 DNA 的能力呢本来就会慢慢变差。那么这个时候如果还吃超过正常量的蛋白质，就等于是雪上加霜，会让 DNA 损伤呢更难修复，身体问题呢也会越来越多。那么到底多少蛋白质才合适呢？不同人群又该怎么调整呢？这个最常用的标准是，普通人呢每公斤体重每天摄入呢1到1.2克蛋白质。举个例子，要是一个人的体重呢55公斤，那他每天吃55到66克蛋白质呢就够了。这个量呢其实一点都不多，平时呢好好吃饭呢很容易达到，尤其是主食吃够了，根本不用靠大量吃肉呢来补。如果是想增肌的人呢，可以在这个基础上呢每天多吃10到12克蛋白质，那么大概呢就是1个鸡蛋加1杯牛奶或者是1杯豆浆的量。那么要是素食者呢，因为植物蛋白的吸收率呢比动物蛋白略低一点，所以建议呢每天再多吃10克左右，比如呢多吃点豆制品、坚果。
很多人总觉得呀自己蛋白质吃不够，其实这个误区呢主要是因为大家呢没把主食里的蛋白质算进去。那么实际上呢，主食才是我们最基础的蛋白质来源。比如100克大米里呢含有7%的蛋白质，面粉呢平均含10%，高筋面粉呢能到12%。那么要是你一天吃200克生重的米面呢，煮熟之后大概就是1碗半到2碗饭的量。那么光从主食里呢就能获得将近20克的蛋白质，这可是不小的一笔而且主食呢不光能直接提供蛋白质，还能帮我们呢更好的利用其他食物中的蛋白质。那么一方面呢，主食能大大增加蛋白质的总摄入量。那么根据中国居民膳食宝塔的建议呢，健康成年人呢每天要吃200到300克生重的主食。那么吃够这个量呢，从主食里获取的蛋白质呢就很可观了。那么另一方面呢，谷物里的蛋白质呢虽然不是优质蛋白，就是氨基酸种类不够全，但它能和鱼肉、蛋奶、豆制品这些食物的蛋白质呢互补，让身体呢能更全面的吸收氨基酸，蛋白质的利用效率呢会更高。那么还有一个关键点，碳水化合物呢有节约蛋白质的作用。如果碳水吃够了，那么身体呢会优先用碳水呢来供能，这样吃进去的蛋白质呢就不会被当成燃料烧掉，而是能真正用来修补身体组织、长肌肉。那么反之呢，如果碳水不够，身体呢就会分解蛋白质呢来供能，既浪费了蛋白质的修复功能，还会产生更多的代谢废物。可能有人就会问了，为什么说主食和动物蛋白搭配着吃，不光对身体好，还对钱包好，对环境好？其实很好理解。第一，粮食比肉便宜多了，用主食搭配少量肉来补蛋白质呢，能明显降低饮食成本，还容易买到。第二，根据生物这个放大定律呢，生物性食品里的污染物，比如说重金属、农药残留呢，比植物性食品多，而且在人体内的吸收率呢也更高。少吃点肉，多吃主食呢，能减少污染物的摄入。那么这第三呢，就是生产动物性的食品呢，要消耗更多的水、肥料、电力和土地，还会产生更多的温室气体，比如说甲烷。多吃主食，合理搭配动物蛋白呢，能减轻对环境的负担。那么到底怎么吃蛋白质和碳水才最有利于长寿呢？有研究发现呢，用优质碳水，比如说全谷物、杂豆、薯类替代一部分蛋白质，能让人呢更健康，活得更久。还有流行病学调查指出呢，当碳水化合物提供的能量占总能量的50%左右时人的全因死亡率呢是最低的。也就是说在这个比例之下呢，长寿的概率更高。那么而且不同年龄段对蛋白质和碳水的需求呢也不一样。有跨学科研究发现呢，生命早期，比如说儿童、青少年时期，适当的多摄入一些蛋白质呢，有助于身体发育，还能延长寿命。但是到了中老年以后呢，就该提高碳水的比例，适当减少蛋白质摄入，这样呢才有利于延缓衰老。甚至有研究说限制一些来自动物性食物的特定氨基酸，比如说蛋氨酸，可能还能帮助减轻体重，延缓衰老。那么最后呢，咱们聊一个底层问题，为什么所有营养素，包括蛋白质，摄入过多或过少呢，都对健康有害呢？其实这是毒理学里的一个基本原则。那么剂量呢决定毒性，任何一种化学物质，包括我们必需的营养素，要是摄入太少会导致缺乏症，比如蛋白质不够呢，会导致肌肉流失、免疫力下降。那么要是摄入太多，同样会产生毒害作用，比如说蛋白质太多呢，会加重肝肾负担。所以每种营养素呢都有一个最佳摄入范围，超过或低于这个范围呢，对身体都没有好处。那么要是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这3大营养素的比例不对，身体代谢呢会出大麻烦。人体的代谢系统呢需要各种营养素按恰当比例来配合，才能正常运作。某一种营养素太多会增加器官负担，比如说高蛋白伤肝肾，高脂肪呢伤血管，太少呢只会影响组织修复和正常功能。比如碳水太少呢会导致精力不足，蛋白质太少呢会导致肌肉流失。所以不是吃有营养的食物就行，关键是搭配对比例。比如说碳水不够的时候呢，身体会用蛋白质呢来供能，可蛋白质供能的效率比碳水低很多，还会消耗更多的维生素，比如说 B 族维生素，同时呢产生尿素等废物。那么这些废物呢都要靠肝脏代谢，肾脏排出，那么长期下来呢会加重肝肾负担。那么要是脂肪太多呢，身体会产生酮体，酮体呢虽然能临时当能量用，但也是一种毒素，会让尿酸升高，进一步增加这个肾脏的压力。那么现在很多人呢会用高蛋白低碳水饮食呢来减肥，或者用它呢来做某一些特殊的治疗饮食。但是为什么这种饮食呢不能长期吃呢？其实年轻身体健康的时候呢，短时间吃这种饮食可能没有太大问题，那么身体呢还能扛得住。
但是一旦上了年纪，或者是本身肝肾功能就不好，再吃这种饮食呢，只会让器官负担越来越重，慢慢损伤健康。比如有肝病、肾病的人，那么医生呢都会特意叮嘱要限制蛋白质摄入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说呀，减肥或治疗期间的特殊饮食呢，只是短期的策略，不能一辈子这么吃。真正想身体好、活得久呢，还是得主食吃够，搭配均衡。那么每天呢吃够200到300克生重的主食，那么其中最好有一半呢是全谷物或杂豆，适量的吃鱼肉、蛋奶和豆制品，补充优质蛋白，再搭配足量的蔬菜和适量的水果，保证维生素、矿物质和膳食纤维的摄入。那么这些食物呢各有各的作用，不能互相替代。那么要是长期把肉、鱼、蛋当饭吃呢，不光费钱浪费资源，还会损害健康，缩短寿命。那么今天咱们说了这么多呢，就是想告诉大家，高蛋白饮食啊真没有那么健康，别盲目跟风，只有合理搭配蛋白质和碳水，让3大营养素呢比例均衡才是长寿的关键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